诗篇51篇，大笔甲博士巴同房以后，先知拿单来见伊，伊做即个诗交互圣乐长。上帝啊，你的疼袂改变，求你怜悯我。你有丰富的慈爱，求你撤销我的罪过，求你洗除我一切的罪，洗清我的罪恶。我知家己的过失，我的罪恶不时伫我目睭前。我有得罪你，只有得罪你。我有做你看做邪恶的代志，所以我受你审判是当然，受你责罚是应该。我伫母胎就有罪，出世迄日就是罪人。你以爱是内心诚实，求你教示我，互我心内有真正的智慧。求你洗除我的罪，互我清气。求你甲我洗清气，互我比洗较白。求你互我听见欢喜快乐的声。互你拍喙的骨头通欢喜快乐，求你黄面无看我的罪，求你撤销我一切的罪恶。上帝啊，求你为我创造清洁的心，求你使我新搁忠诚的心灵，毋通赶我离开你的面前，毋通对我收回你圣的神。求你互我定心享受你救恩的欢喜，互我的心灵愿意顺服你。我要将你的道路指示犯过失的人，互罪人通归顺你。拯救我的上帝啊，求你免除我的死罪，互我通大声称赞你的拯救。主啊，求你开我的喙，我要称赞你。你无爱成礼，若爱我欢喜献。我若献烧化祭，你嘛无欢喜。上帝啊，你祭祭是痛悔的心灵，忧伤痛悔的心，你欢喜接纳。上帝啊，求你用慈爱好款待錫安，重建耶路撒冷的城墙。迄时，你要接纳合宜的圣礼，全副的烧化祭。人要将牛犅献伫你的祭坛。